大家都知道我更新的比较勤快，但我也给我自己定了周一休息，去别的地方都比较的方便，所以我最近几周都是在常州附近玩玩看看。这次要去的是上海，就玩一天，上午去晚上回，带上我的10 Pro 再加上谷歌相机加胶片库，我也一道把这一路的风景拍给大家看看。在感受大城市的建筑风光的时候，也来看看胶片的色调搭配徕卡会有多毒。我是云飞，我马上开始。这次的路线非常简单，从武康路到安福路，再到乌鲁木齐中路，再到五原路，最后再去外滩。整套旅程下来主打一个走走拍拍，老上海的历史风貌基本上尽入眼底，而且不咋花钱。但是还是出了意外，为了上海50块贡献了税收，容我一边拍摄一边给大家讲下来龙去脉。比如说一，我选的这个日子天气还是真的非常不错的啊，很适合出来拍照打卡。我第一站就是武康大楼，就一到这边就看到一群人在这边拍照，就真的很有特色，上海特别出名的标志性老建筑。不过我反而被一些小角落给吸引了，我觉得那个角落是特别有味道的。整一站，然后就是上海的房价，真的很难想象这个价格。在看到这个数值之后，我真的觉得好夸张呀！在上海生活，这个压力得多大呀？你看这一栋房子要卖多少钱？啊，真要一个亿！一个亿，我看是不值。就这样一个三四层的小独栋。当然了，我也是来了一趟，总得打个卡吧。好，打卡武康大楼。嗯。前方沿武康路直行大约250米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植树的颜色真的非常毒啊！拍摄这种建筑真是太出片了，特别是主色全开，暗部又带有明显的胶片味道，红色的武康大楼再搭配浅蓝色的天空，绝！嗯。上海道路上树的年龄也非常大了，来拍一张。前方大约有520米直行。嗯，我感觉会比你拍的好看。好。不是，我说这个颜色。但是好。这就是我的小伙伴啦。武康路这一片的房子都特别有味道，简简单单的长焦来拍摄一张，一路的建筑风格，西班牙式、法式都非常具有特色，拍摄起来也特别出片。遇到几个行走的路人，按下快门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些照片的。真的，这个颜色太他妈毒了吧！遇到一个阿姨推自行车，搭配欧式的红装，赶紧按一张。然后我们走了很久嘛，就想着要不要扫个共享单车，边骑边玩。于是，在淮海中路前面的一条路骑上了车，结果就是一到淮海中路一转弯，10米都还没有，交警就叫我和小伙伴下车，叫我微他50，我整个人都是懵逼的状态啊，这咋回事嘛？经过了了解之后才知道，哎，这条路是不能骑车的，只能推车的。这条路上面有标志，但是前面一条路上是没有的，没有任何的提示，所以就很无语啊。建议大家来上海玩的时候不要骑自行车，要骑也得注意看路标。虽然可能你看到的时候已经被抓了，就我们在那边微50的时候，就那么一会儿功夫，有4个和我们一样的，还有一个外卖小哥，这点大家记得注意。虽然我表示理解。这么做是为了交通管理，但多多少少有点不到位啊。就淮海中路不能骑，旁边的这个横向却可以骑，然后也没有啥特别的路标提示什么的，这个钱花的我是很气的，我得把钱挣回来呀，多拍拍照，不然这钱就真他妈白花了。这个路口就很好，一老一少，前面的建筑和后面的建筑完美的对比。经过这个事情，我们俩多多少少都有点阴谋，就还是坐地铁去了。到人山人海的外滩，这是下午的3点钟，简单的一张。
我们还是想着看夜晚的外滩，就准备在附近休息到晚上，吃点东西，看完外滩就直接回。吃饱喝足，准备出发去外滩啦。我觉得这个夜色还是非常美的，掏出手机整一张。就谷歌相机的夜景就非常的夸张呢，我是很喜欢的。大城市的夜晚真的是繁华的不得了啊，四面都洋溢着灯光，八方传来了各种言语，不像我大屌州一到晚上就没啥灯光了，江苏是真的没有夜生活。没有去过外滩的建议来上海可以感受一下，不是说有多好看，你看到的将是中国最繁华的一面，你可以在你的心里埋下那么一点点小小的震撼，如果你遇上灯光秀那就更 nice 了。这个是我2019年用苹果 SE 拍摄到的，我在这里就不多逼逼了，回到我的手机上。谷歌相机搭配徕卡线拍摄的画面，轻轻松松就可以打出如此的色彩，绝了，高呼牛逼。到这就是尾声了，看过大城市的繁荣，也许在心中会生出那么一点奋斗的火焰，开阔了眼界，你才可以看得更远，并且想走得更远。这次的游玩其实没花什么钱，总共才花了245.6，这还是两个人吃的饭，人均不到200单，如果没有 V50 的话会更少，只要有心那就去玩呗。希望这期视频可以帮助到你，记得关注或者直接订阅这个系列，我是云飞，点赞投币三连，这会帮助我产出更多有意思的视频，要知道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